Hello everyone. So today's video, I'm going to talk about how I changed the viewpoint and the consciousness about life. I'm going to talk in Mandarin, yeah, but don't worry, I will put English subtitle for you guys. 所以回到正题呢，那我是怎么改变我的生活想法和整个意识形态的呢 ？Anyway，我觉得我以前和大部分人一样，认为人生胜利组啊，或是一个成功的人生，就是要有车有房，你知道，买车买房，blah blah blah。我在学生时期，正确来说应该是大学以前，我拼死拼活，想要有一个好成绩啊，或者是考到一个很好的学校。但是不论我怎么拼命，我始终没办法达到我理想的目标。当时我压力很大，然后在我的世界里就只有读书。现在回想起来，我也觉得就是整个过程很模糊，很灰色。对，可能是因为当时真的太黑暗了，所以我可能下一次就把它忘记了，或者是我选择性逃避之类的。接着呢，我考上了艺术大学，我的人生才开始有一些转变。对，我要谢谢那些日子，让我学习到有主见、独立思考。虽然我在那个时候，我承认我还是会人云亦云这样子，但我知道我比更早期的自己有所进步，有所突破。所以我其实当时还蛮开心的，我很开心在那个时期，我遇到一群志同道合的好朋友，然后我们会一起讨论学校事件、社会议题和整个意识形态之类的，对某件事情提出质疑，这样子。这个过程，让我开始意识到我思故我在的这个意义。然后当然其中我们也很喜欢讨论那些外星人啊、宇宙啊之类的议题这样子。我个人就就是我现在就是一个超级宇宙迷。然后呢要说到真正的转捩点呢，是在2017年，然后我来到比利时打工度假期间呢，我跟我的朋友 K， 我们就称他为 K， 就是我们去葡萄牙和西班牙快1个月，半环伊比利亚半岛这样子。我们当时搭过很多交通工具的，然后让我印象比较深刻的就是其中一个是巴士、公车这样子。然后我们搭过长途的啊，也有搭过夜车的。坐上车的，然后在途中的那种感觉，有点像电影《末路狂花》的感觉，不晓得你们有没有看过？我当时觉得我好像勇敢了一些，这样就是一个很奇妙的感觉。你好像在玩某种游戏，但是又不像，我不晓得那种感觉，你们懂不懂？第二个交通工具是叫做 BlaBlaCar， 它是一个汽车共乘的概念，这样子，我们就可以跟着车主一起搭车到同一个地点。那时候我们是在葡萄牙，对，然后我们要从某一个城市要到里斯本，然后那时候的驾驶是一对情侣，是一对嬉皮情侣，他们开着他们的2手车，对，然后里面载满着他们的家当。我记得他们那时候是要说去参加一个嘉年华之类一个节庆之类的。当时车上呢也有另一个19岁来自英国的嬉皮少女，19岁而已哦，超年轻的。她就背着一个很大的后背，就是背包客的背包这样，包包上面就挂着鞋子啊，或者是她的一些可能水壶啊等生活用品。她还带了几个呼啦圈，一问之下才知道说，哦，原来她当时正在处于她的 gap year。他就是卖艺，然后到欧洲各国旅行。Anyway， 就是我就坐在后座嘛，看着那对情侣，然后再看着那个女生，他们的说话方式啊，生活的态度，我就心里想说，干，他们真的太酷了，是不是这样？就好像我的任督二脉某种程度上被打开，我才真正意识到，人们可以拥有不一样的生活方式。生命不应该被局限在一个社会体制或者是框架，其实我们也可以活得很自由、很快乐，因为我们的灵魂本来就是自由的啊。可是我在这边也没有鼓励大家，就是要跟他们活得自由自在，或者像嬉皮一样。我的重点是，生活有很多不一样的方式，然后每一个人的生命轨道也都不一样，就是大家会经历的东西都不一样。但是我们
都有一个选择的机会，都有无数个选择的机会。除了就是可能神替你安排的这个一定的道路，然后你就会有不同的选择，就像一个游戏这样。千万不要和别人比较，因为我以前也是很爱比较的人，就是这真的很痛苦。最后我希望就是有缘看到这支影片的你，可以更加敞开心胸，然后更接纳不同的声音，听听不同的故事。然后如果喜欢我的分享，或者是想要听雨神他又在打电动雨神的故事的话，那欢迎订阅我们。Anyway， 谢谢大家，Love and Light。